真经，一炷馨香上告天庭。斋庄中正，纯然清净，无私杂念，亦成显灵。二目首悬，真人佛性，敬天理神，善心福音。手提合同，子亥怀抱，经中贯日，一片丹心。焚香导诵，伏魔真经，神威法身即刻降临。斩妖除魔，贼寇平定，魍魉邪魔杳无踪影。先论修身，存心养性，格物致知，诚意正心。天高地厚，奥妙至理，物事明就，通晓人情。辟除异端，分别义利，阐扬道义，大道流行。玩物丧志，玩人丧命，戒除抑郁，勤奋耕耘。若存恶心，明瞒暗骗，狡诈偷克，欺哄愚蒙。比见弱小，视权入善，以富压贫，利令智昏。犯者反省，度勿怠慢，偃月快刀，毫不留情。凭借公职，敛财谋利，占为己有，罪障万身。金银财宝，善财善舍，大肆虚弥，佛家一文。贪嗔痴爱，心思不断，酒色财气，强困真人。克己峻言，难处手，文恶庄容，文道明聪。存阳醒察，心存未尽。除恶务尽，斩草除根。气粗浮躁，气盛生智。阳功，至诚无息，暗示无期。二六慎独时，克战经。永为不分物我，万类相感，以忠以诚。无欲刚，有道而正，法笑白水，一生结清。名不伤察，直不逆诈，大忠至正，磊落光明。起心动念，青天白日，奉公正己，心正感神。端正威仪，静以修身。禹汤罪己，桀纣罪人。不信一说，且不偏执。视听言动，合乎中庸。无临法界，非鸾显化。修身阐述，贵在知行。诵经明心，依经实践。过无怠慢，互有二心。在论人道，纲常伦理。仁孝利基，道化家庭。父慈子孝，人间美景。孝义则明德风，曾子三省。克足悌己。克足悌己。黄香正清。夏凉冬。三文定生。经文为归。三性三者，还原定采宾
家有父老不立围墙，安身立命道道同行。爱亲不误亲不慢，爱敬事等见百姓。立身行道扬后世，以显父母是为教中。同气连枝长枕大备，兄有弟恭今有玉坤。严师家训后进子孙，留得后辈家言一行。婆媳妯娌妇德有嗣，鸡肠鸟肚姑嫂不明。空中造谣无中生有，离间兄弟非是吉星。夫和妇顺五谷琴瑟，阴阳调和相敬如宾。渠有闭关不高兴，非亲相视眼中。损有无情是非不断，亦有利己直量多闻。智者明辨经由敌视，志同道合愿力道弘。真人城中国有分享，民不留。金化成奸人，民不留人神。秉德以化暴力，周礼诚意君臣一心。德在百姓心爱系，百姓，千系万心诚廉明一路信。晏子春秋提心明镜，屈原胆诚不污德。无德品，圣歌代旦精进不平，范言之范言之见，唐有魏征。只见唐有魏，今时今日古人，于是混我唯我不能。三论忠义一贯长虹，撼动山河凛冽中细。金如金刚老不更，不颠横三万金。日月昭昭乾坤朗，仙尘不电烈火纯净。天地平为千在，星斗唯尔万世长存。一生大功，其为气也，配义与道。至大至刚至妙至灵，苏武困胡历19载。汉节手握心在朝廷，威胁利诱不入使命。饮血吞毡不灭忠心，诸葛孔明殚精竭虑，鞠躬尽瘁只求全忠。忠臣义守，命臣力取，何来何去何必相争。杨家将士一门忠烈，精兵猛将条条忠魂。岳武木匠精忠报国，12金牌何惧死生。荡气回肠家国天下，志节参天满江红中。宋末三杰铮铮傲骨，山河破碎人烟苟存。成人取义气血正气，歌咏千载天祥人品。张巡包拯何人不是？在世忠义死后留名。陆祖金功何同印证？赖何以仕独忠一心？
工厂仔细八卦轮会，大开普度芸芸众生。大考大验大愿大行，尊师重道忠义双成。历代圣贤先真菩萨，后人仰瞻忠义精神。人无忠义如墙边草，见风转舵使人看清。无义失信，无廉失耻，无信不威，无耻失人。大节不渝，于义殆尽。无云则混，无度则昏。无伦理者，无修身者，无忠义者，无道德根。真修道子，修己严律，丝毫不苟，念发言行。是切或磋，砥砺琢磨。四毒八邪，荡然无存。穷不失义，达不离道。忠贞廉洁，立德立品。真谛妙理，金笔垂示。告诫世人一部真经。伏魔真经，日日持诵。主境存诚，必有感应。虔心跪拜，持念观心。忠义相随，日夜遵行。星官体盘，精气神具，无有半点亏欠存心。就美达圣神。伏魔真经前诵至此，浩然正气充塞满盈。唯独无气，意气精中；唯独无形，成就大功。一心贯彻，以心印。九六乾坤，彼岸同登。千载勿忽，十叩首，一叩，再叩三叩，四叩五叩，六叩七叩，八叩九叩，十叩首。恭诵弥勒救苦真经。佛说弥勒救苦经，弥勒下世不非轻。灵宝齐鲁灵山地，拈花印证考三圣。落在中原三星地，大正四川王桃心。天真收元挂圣号，等待时至点神兵。云雷震开物极土，天下神鬼不安宁。亲在人天中华母，九连圣教归上圣。天花老母垂玉线，收元显化在古东。南北两极连宗序，混元古册在中央。老母降下通天窍，无影山前对河童。婴儿要想归家去，持念当来弥勒经。用心持念佛来救，朵朵金莲去超生。适得西来白羊子，香儿点铁化成金。每日至心常持念，三灾八难不来侵。要想成佛勤礼拜，
常持聪明智慧心，休听邪人胡说话，劳拴一马念无声，老母降下真天咒，用心持念有神通，满天星斗都下世，五方列仙下天宫，各方城隍来对号，报事灵童查得清，三官大帝慈悲助，赦罪三曹救众生，救苦天尊来救世，钦点文部接地神，八大金刚来护法，四位菩萨救众生，紧领36员将，500灵官紧随跟，扶助弥勒成大道，保佑香儿得安宁。北方真武为将帅，青莲弘法显神通，车气造旗遮日月，头顶森罗七宝星，威震北方为帅首，肃清诸恶挂甲兵，搭救猿人香儿女，火光落地化为尘，四海龙王来助道，各驾祥云去腾空，十方天兵护佛驾，保佑弥勒去成功，弘扬了道归家去，转到三阳弥勒尊，吾皇敕令记下生，收服难言归正宗，来往造下真言咒，传下当来大藏经，婴儿刹女常持念，邪神不敢来近身，持念一遍神通大，持念2遍得超生，持念3遍神鬼怕，魍魉邪魔化为尘，修持劫内寻路径，念起真言归佛令。南无天元太保阿弥陀佛，10叩首，1叩，再叩3叩，4叩5叩，6叩7叩，8叩9叩，10叩首。爱祥祈福诵经回向文，弟子姓氏姓女，请各报自己姓名。姓氏江美纯，愿将以上诵经功德，功转成，回向于天地，回向于祖先，回向于父母，回向于子女，回向于新冠肺炎疫情，恳叩请辞，弥勒祖师，关圣帝君，诸佛菩萨，慈悲做主，将此疫情降到最低，不再扩散。祈求战争止息，世所致倒，圣慈昭格采纳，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，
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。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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网络不顺啊，会有中断了，声音不完整了。尊佛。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。谢天日的感谢8点传世都谢谢大家了。真是佛道啊！感谢蒋老师慈悲啊！感谢无田的慈悲，感谢各位点传师慈悲，各位点传师，各位灵物，各位护灵的，各位组长，各位坛主，各位前学们，大家晚安。